下准备要录我们男生女生连续旋转的部分。一开始前2个3拍是基本步，后面2个3拍才是做旋转步，快速旋转。旋转的原因是因为要让后面的起飞的动作能够比较能够加速起飞。6、7、8，1、2、3，1、2、3。我们准备要旋转的时候，女生的右脚，然后要移到这个方向。我们讲白一点叫偷吃步，这样旋转的时候后面才不会旋转不到。好，我们来准备，6、7、8，1，对，1，踏往侧面踏，2、3。我们每一个转圈都是180度，尽量能够达到这个方向。3、2、3，到这边就旋转了。我们每一个半圈，面对的方向是只有正面和背面2个方向。接下来我们要带女生起飞，6、7、8，5、6加3。女生的步子稍微踩错一点点，等一下我们再调整一下。在第2次跳起来，男生左脚飞过去，夹住膝盖，固定住之后，再带女生起飞。6、2的时候，女生左脚往前踏，2，微蹲，3跳起来。记得跳起来的时候，右脚其实是并起的，在跳。我分解一下刚刚的动作，女生的动作是跳完之后，我们第一个跳完之后，好，我们从第一个起飞跳开始，这样子的动作，脚移到右后方旋转，左脚一样到这边来，一直不动，2、